Selina 在上个月顺利生下儿子小腰果，正式升格为新手妈妈，正在月子中心调养身体。被问到是否适应新手妈妈生活， Selina 表示以前觉得婴儿很软很可怕，自己生了之后发现婴儿怎么那么可爱，每一秒钟的表情都不一样，但透露自己一分一秒都不想错过。不过 Selina 也自曝产后从没沾上体重计，坦言先做好月子再认真面对这题，现在先以身心舒服，妈妈开心宝宝才会开心，妈妈开心母奶也才会多。不过她也透露当自己情绪饱满时只敢小小落泪，只因怕自己哭太多眼睛会瞎掉，眼睛有点影响，好像有点老花呢。